本的疫情现在也是急速回温，日本政府决定从1月9号开始，针对冲绳县等3个县疫情比较严重的地方，要实施防止蔓延等重点措施。这3个地方呢，他们的餐厅营业时间会缩短，酒类也会限时贩售或是直接停售。由于驻日美军基地被认为是这一波疫情扩大的原因，日本外务大臣林方正也要求美国必须要尽快严格处理防疫措施。由于疫情持续延烧，日本首相岸田文雄也宣布，从9号开始，针对冲绳县、山口县、广岛县3个疫情重灾区，实施防止蔓延等重点措施。本日、広島県、山口県、沖縄県にまん延防止等重点措置を適用し、期間を1月9日から1月31日までとすることを決定いたしました。措施开始实施后，按照各地政府规定，多项防疫措施将变得更加严格。比方说，在广岛和山口县，所有餐厅酒类停止贩售，营业时间也只到晚间8点。冲绳酒类8点，营业时间到9点。这也是日本去年9月30日全面解除重点措施之后，时隔3个月再度实施相关防疫措施。日本7日单日新增确诊人数破6000例，专家也发现，从1月2号以来，确诊的人数中有46%的人都疑似感染 Omicron。专家也表示，在这样下去，很快会变成医疗紧迫的状态。因此，改变之前只要确诊就强制住院的政策，轻症和无症状的人基本上在家疗养，以减轻医疗负担。重症者も出てくるようなことが考えられる、そういうことが予定されれば早くもっと強い対策を打つ。緊急事態宣言なんてことを理論上は考えるけど、目前疫情最严重的冲绳在7日新增1414人确诊，创下史上最高纪录。由于驻日美军基地被认为是造成冲绳疫情暴增的原因之一，因此在7号的美日2+2会议上，日本外务大臣林方正也再度要求美方尽速采取严格的防疫措施，限制基地人员外出，防止疫情进一步扩散。记者廖婉瑜报道。大陆星海在今天的凌晨1:45发生规模6.9强震，再加上余震，等于一个小时下来震了5次。目前知道有4个人轻伤，就连距离震央非常远的西安，有人表示他也感受到了。只是西安因为现在疫情的关系，他们是封闭管理，所以当地的民众都很想问：请问地震来的时候，我到底该怎么逃？耀眼强光从地平线炸裂，地面上的房屋在2秒后上下剧烈晃动。大陆青海门源县8日凌晨1:45发生规模6.9地震，截至凌晨2:48，当地记录3次以上的余震就多达4次，规模最大的一次更达5级。家在6楼，有点恐惧，突然地震了，我老婆她就吓得不行。反正第一时间就是往外逃。凌晨1:45，除了当地民众被震醒，熟睡中的牛群也被强震惊醒，吓得纷纷往栅栏外冲，更有羊棚严重倒塌。现在气温-13度，门源大队搜救分队已前往第9家受灾牧民家中进行排查，他家羊棚出现倒塌情况。据中新社截至8号早上6点初步排查，有4位民众在地震避险时受伤，所幸都是轻伤，已经获得救治。而在事发后，不仅银川、兰川、内蒙古等多地民众表示有感，更有西安民众在微博上传家中吊灯摇晃的照片，表示以为是西安地震了。不过随后更有网友回复表示，西安居民最悲情，因为当地处于防疫警戒，不能够外出，因此网友纷纷留言，有人说睡吧，反正摇也出不去，还有网友说楼上怕地震，楼下怕新冠，待在西安真的太难了。短短留言道出无奈心情。记者谢涵宇报道。